嘉义火锅新选择，在北部生意超好的老字号小火锅钱多插旗嘉义啦，价格非常的亲民哦，最便宜一锅只要215元，副餐吃到饱，饮品的选择也很多，有红茶、冰沙、汽水、杨桃汁、玄米茶。开幕第5天，现场依然人山人海，我今天中午排了半个小时诶，店内走一个轻工业风装潢，动线很好。简单新鲜的基本菜盘，可以选择肉多或菜多。我今天点了菜多的培根牛，跟我一样喜欢软嫩口感的人也可以选择培根牛哦。下次我再来吃看看贵一点的肉会不会更好吃。起司牛奶锅底还会附一片起司哦，冷冷的天喝了热汤真是轻松啊！有小妹冰淇淋，小妹冰淇淋。到4月7号前全面85折，喜欢吃火锅的快去排队了。